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白同学。白同学今天要来拍什么烧呢？就是刚刚有那个同学跟我私讯哦，然后他有问到那个他的汽车冷气压缩机一打开的时候，它就在哒哒哒哒哒哒那种声音哦啊。因为我刚刚要找那个视频，那位同学有 YouTube 跟我讲说他要录那个音频给我看，还有影片啊，然后我都要给看内底简体字的啦，账号我嘛唔知道叫什么名。刚刚我有跟他讲说，没关系，你这个有蛮多同学问到，我就把它拍出来。结果我刚看那个 FB 那个讯息都不见了，唔知是我去订掉一啥。然后我有跟他讲说啊，我现在要拍，他说很期待，但是那个音频我觉得我就刚刚唔知那锤完全都找不到，所以我就大概用口述的来直接开始。为什么冷气车子冷气压缩机打开会哒哒哒哒哒哒一直这样子？来，先简单讲。这个以前换下来的东西，我的经验啊，你如果说是 BMW 的话，它那一台我记得它好像是 Toyota 的啦，来的一个构造是不是钢片我不知道，我们就是用我的经验下去回复。一般这个它里面活塞在动的话，它进排气它有这个钢片钢片是它会这样啪啪啪会这样子，然后久了之后。有的时候它弹性疲劳，这个会破裂，破裂之后会造成什么原因呢？它那个钢片断掉，会掉在里面，掉在里面的时候，里面就一直撞，这个动的时候活塞就变有声音，也安呢，会这样哒哒哒，会有声音嘛。然后有声音，它这个会把里面的铁片、钢片会一直磨损之后，会造成这个钢壁它会受损，这边像这边一条一条嘛。一条一条之后，它就会开始里面会有阿手皮草，有一些间隙，然后久了之后，它这个活塞就会造成有刮伤，出现间隙，也开始有一种有异音啦，刮痕，这做拍倒的，这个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是不是一条一条的？它这个是黑色的，你看这个就是这个也在缩缸嘛，然后这样之后会造成什么情况呢？因为现在都是可变压缩机、可变调压阀的简单讲，它是说什么可变容积啦。你看这内部是不是很黑？很黑的时候，这里有一个调压阀，这个部分你久的时候就会塞住，然后塞住之后，你会造成你的冷气忽冷忽热，还是我的经验。至于这种东西出现这个异音，一般来讲，我的经验是车子还可以用，冷气有的时候还会冷。因为我之前那台 B0 的就是这样，我已经大概吹了大概1年，然后没修没事后，你去修的时候，压缩机你换上去，冷气就凉了嘛，大概开不到3公里，一出去，整个铁屑又吸回到冷气压缩机，整个系统又报销了因为外面有在洗管路嘛，有在洗管路有的风险就是说，药水比较利的话，它又很容易去腐蚀到你一些的那个冷气的管路，你知道都有风险。然后外面有一种就是用自己特工在做那个循环机，外面另外外挂的因为它膨胀阀的部分，它有时候会塞住嘛。你是用那个怎么讲？我之前是怎样修好的？店家是用去渍油下去做循环机一般外面它是比较保险在做，它是用冷媒然后循环之后你要把它清洗得非常干净之后，你压缩机新的才能放上去大概就是这样你如果清不干净的话，你后来冷气装上去，假使修好一段期间，问题是会堆。这是我的经验分享给同学。然后比较省钱的方法，来顺便分享给同学。你如果说只有这个异音，咔咔咔咔，不是说很大声，有可能你的钢片是没有破的，钢片是没有破的因为这个你没有拆你也看不出来。没有破的话，你如果是纯粹这个活塞的部分里面比较干的话较大，刚刚讲你有漏冷媒，比如说漏个5次你去补，你至少填出那个冷冻油要补上，冷冻油缺少的话，这个也是会产生异音。最简单的方法，来，你到保养厂，你跟老板说我敢当，要不然就基本的嘛，我先添加1瓶那个冷冻油精下去。依我的经验，我以前有遇过异音，有加过，
那个问题有改善了但是撑多久我不知道，大概是这样简易的这个问题Q&A 分享给同学因为那个同学的那个 LB 给我那个讯息完全不见，所以我没有办法翻拍他录下那个声音。简单讲就是你开压缩机下去，它会咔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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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冷气又关掉的时候，咔咔咔的声音又没有了大概就是这样子你如果说是冷气离合器的话，它可能会出现音，但是它的频率在跑。它这个很简单嘛，就是一进一吸，吸住而已。它的频率在跑，不会像这样它会哒哒哒哒哒大概就这样简易的 Q&A 分享给同学然后希望这个白同学这个不专业的分析能提供同学们一个参考。再见了。